好凉快呀，就是凉快。今天这边，这边。哦，对，就这里进去吧。来吃饺子了。昨天看了一个视频，说是这家是潍坊的，那个。到哪里啊？到这边吧。潍坊饺子的天花板。所以今天来尝尝。不不，这里这里这里。哎，行啊，这里也行，来。没事，不怕凉。这才11点多，已经这么多人了。头发弄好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嗯，这个是虾肉什么来着？虾肉西葫芦吧。好，先吃掉两个。这个是韭菜鸡蛋的芥末鸡，那个面我已经吃完了。我尝一个你的这个水饺好不好吃？我不烫，妈妈我爱你。吃干吃净了。尚静文吃了有5个吗？啊，吃了5个。然后我们去问佳佳吃。啊。妈妈今天早上去问佳佳了。小点声，不要大声。我们去问佳佳去。走。嗯，走。走啊，上去走。不用抱啊，是从这儿吧？嗯。走啊。不用抱。对。妈妈，不用抱吧？抱紧大腿，至于吗？对，你是往上走，你往上走，你看那小朋友都往上走呢。大步走，大步，对，往上走，好，好，你看妈妈走了啊，不能松手。没事，不害怕，不用害怕，大胆，我陪着你，不用害怕。啊，松手，松手，松手。不用害怕。不用害怕。你看妈妈都可以松开，看我来找你了，你来找我，过来，你来找我来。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！慢脚，抬脚，抬脚，抬脚！来。